结婚。我们情人都不会动耳朵的，来吧，展示。那边呢？哇，哎，我看看两只耳朵一起动。两只耳朵竖起来。漂亮，今天是我的漂亮宝贝。这么多颜色，哎，可以卖了，完美，你吃了，要。走，我们回家了，结完婚了，再也不想结婚了，太累了吧，我出了一身的汗。这个袍子太重了，再过结婚了，可能见一回就够了。姐姐，你下次结婚我们再见。啊？下次要穿的凉凉快快的结婚。好呀。